好痛哦！好，起来动动看。因为我今年会 focus 在我的瑜伽事业上多一点，可是我的年纪已经越来越大了，所以我希望可以安全的练习，不要为了表演而受伤。原则上，你的腰像那些地方处理掉之后，就会像你刚刚的角度会变大。变大代表什么？代表你比较不容易受伤。就是筋膜松开之后，它会有一个弹性。对，我们就可以去伸展它，而不会有危险。肯定拨筋糖的功力真的很舒服，而且做完你的人会非常醒，是不是很神奇？是不是很神奇呢？赞。